说嘉玲姐，你可不可以让我死的体面一点？然后第二人就说，可不可以用自断来让你体面一点？靠！哇哇哇哇哇哇哇！哇哇哇哇，好强哦！解控，哦我就知道，跟我一样，哦，等一下也太扯了，为什么他的招数可以这么厉害？就是感叹。哇，这个小球在冲他小，他没有毒。哇，我看到什么？隐身了。他隐身怎么那么快就消失了？哇，他真的要赢了吗？听啊，没了没了，说神威没小球死了。内急，神威没内急。哎，他怎么解控这么快？我也在想啊，为什么他们出的招式都感觉他们招式很快就好了？说明是一好就用，有毒，我就知道。看，哇，为什么？好卑鄙哦！用流毒的都是卑鄙人。哦，太早按了吧？没死了，差一点呢。小球好强哦。哎，哦哦哦，这么厉害！哦，神经元赢了，我靠！哇哇！为什么他可以那样做？我要去塞神经月的。等一下，我要去塞神经月，那个不是塞那个嘉玲的，你家人不好看，那个猎菜。应该爆了。我塞进去看看，塞不进去我就看哇，别人。这个扣招好聪明。可以进去，可以进去，我要看嘉玲的。哦，五毒要2点，直接2点半了。他好多要骗他招都没骗到，笑完了要死死！死了哎哎，死了，好没有然后了，看。哇，小奶兔已经输一场了。哇，他想骗他掉伞。哇，算了，我厕所一台就看到他要死了，破被动，隐藏海。哎，哇，这反应。好，奶兔好硬哦。下下下下下，解放，下一个解放，老鹰，好强哦，马丁，真的强。GG，哎呦，他奶了一口，好吧，死了，没有人啊，后。这场神经月输。这神经月输了吗？靠，我一定拿个拿到死，球败，是。看那个张艺谋，他在打天象，刚开始。啊，他在刚开始吗？我去看。1-1，现在1-1。现他也在1-1。太白交解控了，然后其他都还没交。无痕也还没交。解控无痕啊，无痕开哦，了，无痕跟后跳那都放了。天香为什么不放？我记得他哇，不是天还有烟。香要死了，他跑了。我要看，我来看哦。然后烟香满天拿去接人了，牛毒他应该也有。哇，流毒哎！可是他最后丢已经没有用了。啊，掉了掉了掉起他来。掉也没有用，他没点飞过去为什么？啊不对，他不是用那个，他不是用那一招强化的，他是手动掉的。哇，他死定了。哎，我觉得这次唐解控没了。门有可能会进局耶。对，
我就是不敢看哦，我就是怕有这种想法，因为他们我觉得很容易突然就往生了。这个真的超夸张的，听说就是神威滚到没内息，然后滚不过去。对啊，我每次打他们都这样，好烦。一直狂被他有一招绑的，然后有一招后跳的，真的，然后一招击飞，我最讨厌。没有去研究怎么打。哇，这个天香一直补，好鸡掰哦！哎呦，有搞头，要逆转哦，张艺谋。张艺谋，你给我赢哦，我们都投你哦。又要掉了，又要掉了，如何？又疯狂，然后返回去。等一下应该要大。哇，3点，他只打一下。应该会大。又要拉。天香都这样打，不然对啊，我觉得他现在这个血天香是赢超多的。我不知道他补几次了，我刚没有算。可以补只能补5 次啊，对啊，我没有算。如果他用完了，那一趴不好收。如果他还有，那一模应该凉了。他应该要掉了。哇，他掉了，秒掉的。完蛋了，不行，这完蛋。他扣着了，哎，解控了，我操！哇，平行3点，他这个，哎，你知道他刚那个好贱哦，他刚那个破镜是往背后放哎，那个天香啊。哦，要赢了，要赢了。大 P 还没有来，他直接无痕。不会，他没那么容易被秒，刚板箱。快！哦，天风五元剑了。重置没有，压制。他只要跑，他就输定了。快打，再打下去啊！完蛋了！啊，是疯抢！哇，真香真被消音了。